家好，我叫何俊，我今年10岁。那时候我COVID，第一天我吐了3次，然后发高烧39度。妈咪一天给我喝3条菜，然后泡柠檬给我像白开水喝。当我COVID-19好了过后，但是我还一直咳嗽，所以我的妈妈就给我吃葫芦汁，早上2粒，晚上2粒。我吃了1个星期就好了我的咳嗽。然后呢，这个葫芦汁我有读到它的功能，就是它能够增加我们的这个肺的功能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的产品，所以我就继续让它吃。然后呢，我也是有一些客户，他们就是得了 COVID 过后就很容易得这个伤风感冒和咳嗽，其实他们就发现他们的咳嗽也是比较难好，然后他们都会每个月都会跟我订葫芦汁，然后就是去保护他们的肺，就是有咳嗽的时候，他们就会 stand by 住放在家里，当一咳嗽的时候，他们就会赶紧吃。